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。那这一次我要带来的内容，其实就是大约会讲一下，就是我这一次游戏这整个活动的花费，还有做一些活动的最后总结啦。然后活动花费的部分的话，我自己就是已经有先做好规划了，因为我这次的目标就是想要换一个城堡啦，所以我就是做好规划，就是每一天我只要有拿到48个电池。就是理想的状况下，那我大概在活动最后一天，我就能达到可以买城堡的门槛，所以我就一直有做规划啦。那我电池礼包的部分就是，假设那一天有达到就是理想的量，那我的电池礼包顶多就是买到70，或甚至是只有买33。那但是如果那一天像这两天完全没有达标，就是那个电池量已经跟理想电池量已经有一点差距了，那我就可能就会加码买到170。所以就会买到273的数字这样，然后像第12天这个273的话，就只是我忘记那一天是干嘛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突然想要买到273啊，可能脑袋突然打到吧，我想说那一天我真的忘记我发生什么事，反正我就多买了。然后这几天其实，可能就是因为那个记录拉太长了，所以有几天其实我说真的。因为我平常还要工作嘛，所以真的就没有记录到啦。所以我其实总共的以电池礼包的那个花费，其实还会再更多一点。然后额外花费的部分的话，那项目在这边呐，就是双倍奖励是一定要买的，这样的话你的电池量才可以每天都拿到比较多嘛，就是会再多一些。然后怪物的特权啊，就是那个，就是这次出3只怪物都有再拿一些额外奖励嘛。我想说算。这样算起来，它的奖励算是还算划算啦、啊。所以其实这三次就是这三个怪物奖励，我其实都有买。然后再就是那个裂缝商店，那裂缝商店里面就是它就是可以给你开箱子啦，用花台币去买。然后它就是保底就是5个。那很不幸的，我这次就是很衰，就是电池都只有开到5个。所以说老实话，我也觉得这个360有点算是多花的啦。就是其实正常这些是可以不用花的啦。这些钱其实可以不用花的。假设你只有想要城堡的话，这些钱是可以不用花的。那再来就是这两天吧，这几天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天又买到，前几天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又买到273，因为可能是我想说哦快要达标了，赶快达到了，可能我就有买啊。然后啊，我想起来了，因为那个时候还有就是有那个。核心另外一个活动啦，就是我想要把它凑到可以拿黄色碎片这样，所以我才有买这个33制造的那个制造机的礼包。所以这样算起来，你看我电池礼包就花了1945，然后额外的花费就806元。这样加起来，我现在第17天花费已经2000元了。那其实实际上还会再更多啦，因为你想嘛。如果我们用 Apple 商店买的话，其实因为它是国外的那个嘛，所以其实还会收额外的手续费。所以以我自己花费，最后一定会超过3000元啊，是一定会超过3000元。因为我自己也有在想说，想要买一下就是战狼 Tango，因为我本身海军没什么练啦，因为战狼 Tango 其实它蛮契合我们海军的啦，所以我想说，就买一下好了，因为毕竟它直接就5星了嘛。那直接就5星了，就算还蛮划算的啦，也不会增加你的那个伺服器转服的那个券，就先买起来先吧，我就这样想啦，所以我大概最后花费应该就是会3000出头啦，大概是3000出头，因为我后面这几天应该也还是会再买个制造机的礼包吧，充一下就是那个装饰品这样，然后，说老实话，我是觉得这个游戏是真的就是 pay to win 啊，就是你要花钱才有办法赢。所以，我个人还是在这边就是想要劝示一下，就是假设你没有赚那么多的话，我是觉得就是其实这只是个游戏，你就不用花到那么多。因为其实我就是已经遇到太多人，就是已经在这个游戏花，只要有花超过2000块，我都是觉得已经花太多了，就是。该怎么想呢？就是如果你就很多人就是都有跟我透露过，就是他越买就是买到最后就是越买越有一种空虚感啦。所以我还是建议，就是假设你真的没有赚那么多钱的话，有时候就是可能就真的不要买了。
就真的不要买了。就是你可能偶尔就是可能像这种活动再氪金就好，就其他的活动都不要氪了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游戏其实就是它是一个很大的无底洞啊，就是你一直投入金钱下去，其实有时候这个游戏其实是相对不保值的啦，就是你一个 VIP 9或者是12的账号你拿去卖，就是会那个叠的那个价格是很夸张的，所以是一个不保值游戏。但是如果你假设你赚的有到那边的话，就是你赚的够多，那你要就是买用钱来去买快乐的话，其实是没有关系的啊。但是如果你可能就真的没有赚到那边，我是建议你就是自己斟酌一下啦。所以就是有时候还是要看个人啊，我还是觉得就是玩游戏嘛，还是要开心就好啦。那像我自己这一次花费已经保底一定会有3000啦，一定会3000，但是假设是一般玩家啦，其实你买的很心累的话，我倒宁可哦，可能像3000块，你看都已经可以去吃享食天堂，可以吃差不多快3次，然后可能吃西体，可能吃可以吃快四五次吧，快4-5次。然后你想嘛，那甚至你可能是就是电脑游戏的玩家，那你甚至都已经可以买一个什么，比如说新重置的那个恶灵古堡4嘛，那甚至是霍格华兹传承嘛。霍格华兹传承我记得也没有都说很贵啦。然后那个最新的 Song of Forest 也才400多块。就是你就是有时候还是看个人啊，如果你是以游戏取向的话，我觉得你与其要花像我这样3000块嘛，那你倒不如去要、啊、不然你就是买霍格华兹传承嘛。那你也可以跟那个恶灵古堡一起买嘛，你看这样买就差不多3000多嘛。那你还可以玩很久，要不然你就买战神啊，或者是世纪帝国4嘛，然后大概1000元，那你几乎就是可以买3个游戏嘛。那这些游戏应该都可以买玩蛮久的啦，都可以玩蛮久的，这样你应该也不会那么空虚啦，或甚至是就是你拿去吃东西嘛，就像我刚刚讲的享食天堂啊，西体还是什么有的没的啊，那甚至你真的平价美食早午餐直接吃到吐啊，对吧？就是至少就是如果你真的觉得就是花得很心累，我还是觉得你就是不要花了啦，真的没有关系啦，因为我们氪不赢那些大氪长，这是真的，这是最现实也是最无情的东西啦，就是钱这种东西真的就是会赚钱的就是在那里啦，你就是拼不赢人家，所以就没有必要说一定要就是拼赢人家，就是让自己好过一点啦，真的让自己好过一点。然后就大概就是我今天这支影片的内容，就是来劝示一下，就是还是希望大家就是可以开心的玩啦，不要那么的厌世，这样就是氪到很心累这样。然后那个我本来还是有要再做，就是介绍一下就是活动的商店，然后还有就是跟五维客玩家讲一下哦，大概要换什么东西会比较划算一点。然后但是我没有想到我录着已经快10分钟了，然后我其实还有再录一段啊，那一段也快要10分钟，那整支影片会到快要20分钟啊，所以我想说我现在就先做个结尾，那我大概明天后天就会再上另外一支影片。那这支影片我就是主要还是先来跟大家劝示一下，希望你们可以开心一点这样。那以上就是我这支影片的内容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咯，应该蛮快就会再见面的，拜拜。